制作一个新的片段，我们可以先把喵咪复制一下。好，我多了一份了。然后这边呢，我给它做机器的效果。好奇特。然后呢，我把它复制起来，按复制。然后呢，我到了新喵咪这边，我 Ctrl+A， 然后全部剪掉。这时候就空白了，没有声音了。然后贴上去。好了，这就得到一个新的声音了。OK， 新的声音。